Hello， 我是连涵，今天是1月3号。那我们今天终于要开始处理主要空间了。这个会是我们未来木工的主要空间。那我们今天要做简单的部分，就是呢打扫一下空间。因为这个瓷砖是古早的瓷砖，所以虽然很漂亮，但是很花，不适合拍影片，所以我们决定要漆上一层地板漆。那今天要处理的就是这些，我们就赶快开始吧。Go！ 在做任何事情之前，当然要先把空间清空。过去整修这段时间，这里都拿来放工具，还有生活用品，所以其实还蛮多东西的。清空完就要刷地，因为这种地板漆的包覆力很强，如果有灰尘或沙子的话，会包覆在油漆里面，这样地板凹凸不平的。所以我们这边用清水加清洁剂刷了一遍，再把它拖干。虽然影片里20秒就做完的事，我们实际上大概花了1个小时到2个小时。但等地板干了之后，就可以来上漆了。我们这次用的是青叶的安保漆，它有分底漆跟面漆，两种漆都是主剂加硬化剂结合的，很像我们之前用的环氧树脂。这是我们第一次涂这种地板漆，就做错了2件事情。第一就是这一桶漆大概可以涂20瓶，我们原本以为这个空间大概是20瓶的大小，但结果好像小蛮多的，因此刷涂一层的时候竟然用不到半桶。第二个做错的事情是油漆行老板有说，如果涂到一半油漆太粘稠的时候可以加稀释剂。我们为了节省麻烦，一开始就把稀释剂加进去，油漆有点太稀释了，造成涂抹的厚度有点不够。但因为我们还剩下半桶已经加入硬化漆的漆，不使用也不是办法，所以我们后来就决定，我们尽量等4到5个小时，让第一层处于一个半干的状态，就把剩下的油漆涂抹上去。但因为第一层还没全干，所以不能直接踩踏在上面，因此我们去五金行买了这种钉鞋，这种鞋就是专门在涂抹地板漆的时候使用。但不知道是这款特别烂，还是我们经验不够好，这真的是超级难走的。所以我们小心翼翼的涂上了第2层的底漆，也顺利的几乎把整桶漆都用完了。接着我们就尽可能让它放置到全干，下礼拜再来上面漆吧。但在刷面漆之前，我们还去买了 3M 的防毒面具，因为这个油漆刷起来味道实在非常的重，比我们之前用过不管是油性的黑板漆或是油性的墙壁漆都来得更毒的感觉。我们在刷底漆的时候，大概不到20分钟就已经有些微晕眩的感觉。所以虽然可能只用这一次，但是我们还是决定有买防毒面具的需要。这个 3M 的防毒面具真的是超级有用，我们在涂抹面漆的时候就完全没有闻到有机溶剂的味道，也完全没有晕眩感，只是呼吸要辛苦一点而已。面漆的部分有黑色跟绿色可以选择，我们选择灰色，因为这样在画面上会比较干净一些。我们这次就学聪明了，有把主剂跟硬化剂倒出来再搅拌，加上已经比较有涂抹的经验，所以这层面漆就刷得蛮顺利的。面漆的部分虽然这里只拍了1层，但是我们实际上也涂抹了2层，让它可以更耐刮一些。我们又放置了1个礼拜，等它完全硬化之后，就可以把之前我们贴来保护的纸胶带撕掉。这些纸胶带因为涂满了地板漆，所以有一定的硬度，需要花一点耐心，甚至用美工刀才能把它刷干净。在完成油漆刷涂的部分之前，还跟大家分享另外一个好笑的东西。我们把剩下的面漆倒进一个桶子之后，等它完全硬化，就变成这块比矽胶再硬一点点的硬块，看起来还蛮好笑的。这次地板漆的涂抹过程蛮坎坷的，虽然还是难免有一些蛮明显的瑕疵，像是这边困了蛮多的灰尘跟沙，以及我们有一些油漆没有涂抹均匀的地方，但是如果不细看，其实是看不太出来的啦。而且对于我们使用也没有太大的影响。地板刷完，我们就陆续的把工具搬进来了。搬完家，我们就可以来做我们工具的定位了。那其实因为还有非常多的收纳空间要制作，所以我们就先把一些我们马上会用到的箱子做大概的定位，也把我们的德伟云锯机装起来，并且把一些目前可以定位的机具摆设好，至少让工作室勉强可以开始运作。
现在其实已经1月28号，那离我们这支影片的开头已经快要1个月了。那我们的主空间其实离整理好还差非常的多。目前后面看到的是勉强我们架设好的空间，我们可以转头看一下，剩下的空间长这个样子。那这里的所有东西都还要再整理归位，然后后面的墙壁也完全还没漆。那原本这些都是这次要完成的东西啦，但是这个月应该是拍片以来最忙的1个月吧。但这个空间真的就是需要很多的时间来做整理啦，不敢说从什么时候会步入正轨，重新开始做一些比较实在的东西，而不是这种空间的清理。总而言之，欢迎大家跟我们一起来到新的工作室。那希望我们可以在这里做出更有趣的东西，也拍出更好的影片。那就希望大家持续关注我们，我们就下礼拜5再见喽，拜拜。